基比病院为着要提供妇女更加完善的就医环境，以及一站式跨团队全方位诊疗，特别打造全新乳房医学中心，有整合式的门诊、超音波中心、门诊化疗、细胞治疗、甲中医部等等，会当方便将伫同一个所在来完成门诊甲治疗，减少来回就医的困扰。基比病院是举行乳房医学中心启用典礼，由院长邱宗庆传了一级主管郑启用医师，并且表示乳房医学中心会当提供妇女比较完善就医环境，以及一站式跨团队全方位门诊甲治疗。那我们规划了一个整合的乳房医学中心，这个民众的诊疗啊，可以一站式的完成。那在看诊的当天就可以得到很高质的超音波的检查，那当天就可以诊断出来这个是良性或者是恶性，或者是需要进一步的治疗。为了让民众在等待检查结果会产生恐慌和压力，基比病院是打造全新乳房医学中心，有整合性的门诊、超音波中心、门诊化疗、细胞治疗和超音波等等，会当让民众在同一个所在完成门诊和治疗，减少来回就医的困扰。在启用典礼现场，有民众分享成功抗癌经验。一站式的服务，那针对一些怀疑是癌症的病人，我们可以马上在旁边就可以做超音波跟切片。那第三点呢，针对已经确诊是乳癌的病人呢，不管是这个手术前的说明，还有手术后的化学治疗啊，都可以在我们这个诊间还有旁边的这个门诊化疗室来做一个妥善的一个治疗。好歹拢无要紧啦，你有去甲手术过？哦，安尼吼，安尼足好，嘿啦，安尼较安心就对啦。在经过基比病院统计，2016年到2020年，接受乳房摄影和超音波检查有93,780人，较少乳癌的个案有1,878人。资料显示，得到乳癌的人数有每单增加现象，因此会当早期检查、发现、治疗，早期乳癌五单存活率会当达到90%以上。记者萧正伟、殷匡区采访报道。